以史为镜，可以知兴替；以人为镜，可以明得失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诗墨成歌，我是沙爷。如果我现在问你《将进酒》在写什么，大概很多人都回答得出来。可是如果我问你《锦瑟》在写什么，1000多年来没有任何一个答案真正说服得了所有人。因此，《锦瑟》是中国文学史上最有名也最难说清楚的一首诗之一。上一次谈李商隐的无题，我们说过，没有题目不一定没有故事，也可能是故事不能明说。可是锦瑟明明有题目，为什么还是没有答案？因为锦瑟这2个字只告诉我们有一把华丽的琴，却没有告诉我们弹瑟的是谁，听瑟的又是谁。他追忆的是爱情、亡妻、仕途，还是整段回不去的青春？这首诗一开始是锦瑟无端50弦，一弦一柱诗华年。很多人会先问，这不是25弦吗？李商隐为什么偏偏写50弦呢？更重要的是，50弦不是只在锦瑟里出现，李商隐另一首诗也写道：圈寻又过潇湘雨，余达相邻50弦。他把雨声写成香水女神拨动50弦。另一首写真迹的诗又有应令50诗，中道分公职。所以50弦不像是锦瑟里临时拿来暗示50岁的一个数字，他早已在李商隐的雨声、梦境与乐声里反复想过。别人的雨落在屋外，李商隐的雨常常直接落在梦里。50弦的故事可以追到《史记·封禅书》，原文写道：太帝使庶女鼓50弦瑟，非帝境不直，故破其瑟为25弦。庶女弹50弦瑟，结果乐声太过悲凉，连天帝都无法抑制内心的悲伤，只好将它破成25弦。西汉马王堆1号汉墓就出土过保存完整的25弦瑟。25根诗弦留在原位，弦下各有可以移动调音的苎麻，这让一弦一柱不再只是漂亮的修辞，而是一件2000多年前的实物。考古留下的是25根诗弦，神话留下的是50弦悲声。到了李商隐笔下，两者都变成了最易华年的入口。也许他说无端，不是在责怪瑟为什么多了25弦，而是在埋怨好端端的你为什么偏偏又想起来，好端端的我为什么又想起了那些年。他在唐文宗开成2年考中进士，看起来终于进入了仕途，后来却只做了弘农尉。当时有个囚犯依照法律可能要受重刑，李商隐认为情节较轻，设法保全了对方。《新唐书》只用几个字就写下了这件事：调弘农尉，以活御处观察史孙简，将罢去，会尧和待简，御史还官。他因为救活一桩冤狱，反而得罪了上司，一度准备离职。这件事很像他后来的命运，他不是没有判断，也不是没有立场，可是每一次照自己的判断做事，都可能会先撞上现实的墙。后来王茂元赏识他，让他做长书记，又把女儿嫁给他。上一次我们在无题讲过，这场婚姻是如何被卷入牛李党争。这一次我们会看见李商隐的人生，常常在有人赏识与无法站稳之间反复摆荡。他的《安定城楼》写道：永忆江湖归白发，欲回天地入扁舟。他不是一开始就想逃离官场，他想的是先有一天能够回天地，做出一番事业，再带着白发归隐江湖。可是他想回天地，官场给他的往往只是一张书案、一份幕僚和替别人写不完的奏章。他又写道：不知府属臣之位，猜疑冤处竟未休。庄子里提到，猫头鹰得到一只腐鼠，看见高贵的冤雏飞过，以为对方要来抢食。李商隐借这个故事说，有些人把官位看成美味的腐鼠，却怀疑他也想要抢。不是他没有志向，而是他每一次表明志向，都可能先被别人解读成有野心。我这首歌里有一联是几度投书皆成阁，几番入幕又天涯。这2句是取自《旧唐书》的记载。令狐桃坐像，商隐屡起陈情，桃不知情。屡起是一次又一次的陈情，不知情是对方不愿意理会。他投出去的是陈情书，等回来的却不是答案，而是一段更长的沉默。最难跨过的门，不是陌生人的门，而是曾经为你开过，后来又慢慢关上的
那一扇门。投诉无门，他只能一次又一次的进入幕府。早年在令狐楚幕府，他学会替主官写奏章。后来进入王茂元幕府，王茂元死后，他来到京师，史书说他茂元时来游京师，久不掉，长时间得不到合适的任用，只能转入镇压的会馆幕府。镇压被贬寻州，李商隐也跟着南下，3年后才回来。后来他又随卢洪子到徐州，晚年再进柳仲宇的东川幕府。所谓入幕，就是始终没有一个固定的位置，能让他把自己的志向写尽天下。而就在这些投书、入幕与远行之间，他的妻子王氏离世了。李商隐房中曲写道：“归来已不见，景色常于人。”他回到房中，已经看不见那个人，只有景色还留着。这2句不能直接证明景色就是悼亡诗，却至少让我们知道，在李商隐自己的诗歌世界里，景色确实和妻子、空房、物在人亡连在一起。人已经不在，景色还在。有时候物品活得比人还久，也比人更会保存记忆。最难受的不只是那个人走了，而是他用过的东西还放在原处，仿佛他随时都会回来。妻子离世后，李商隐还是得去东川幕府。他走到斩关，遇见大学写下：“剑外从军言，无家与寄依。散关三尺雪，回梦旧冤机。”冤机是妻子织布的丝机，人在3尺深的雪里往更远的幕府走，梦却回到那架不再有人使用的织机旁。他不是在安稳的余生里慢慢悼亡，而是在一次次的赶路、入幕、离家之间，带着亡妻的影子继续前进。所以一选一注诗华年，想起的也许不只是爱情，那里也有他想回天地的抱负，有投出去却没有回音的书信，有一次次随幕府远行的路，也有回到房中才发现人已经不在的那一刻。接下来4句，李商隐没有继续交代生平，而是把所有的感情藏进4个意象中：庄生晓梦迷蝴蝶，望帝春心托杜鹃，沧海月明珠有泪，蓝天日暖玉生烟。第1句写的是庄生梦蝶，《庄子·齐物论》里写道：“昔者庄周梦为蝴蝶，徐徐然，蝴蝶也。不知周之梦为蝴蝶语，蝴蝶之梦为周语。”庄周梦见自己变成蝴蝶，醒来以后竟不知道是庄周梦见蝴蝶，还是蝴蝶梦见庄周。庄子原来谈的是物我变化，放进景色里，却像是在问：多年以后回头看，那个满怀理想，以为人生还有很多可能的自己，真的存在过吗？还是早已醒来的一场梦？梦醒以后最难确认的，不是蝴蝶是真是假，而是当年的自己是否真的存在过。第2句是望帝杜鹃的典故，古祖传说里，杜宇称望帝，后来尚未离去。早期的记载已经把望帝离去和2月子规啼鸣连在一起。后来传说更进一步说，他死后化成杜鹃，啼声悲切，甚至啼血不止。所以李商隐不是写望帝伤心，而是望帝春心托杜鹃。托这个字很重要，话说不完，只能交给鸟声；心愿完成不了，只能让杜鹃一声一声替他继续说。第3句是鲛人珠泪的故事，《博物志》里记载：南海外有鲛人，水居如蚁，不废之机，其言能弃珠。鲛人住在水中，可以纺织，眼泪能化为珍珠，所以沧海月明珠有泪，确实和鲛人弃珠有关。可是李商隐写的比泪成珠更深，他不是说眼泪变成珍珠，而是说珍珠里仍然有泪。泪变成珠，不代表它已经不痛，有些伤只是被岁月磨平了，并没有真正消失。最后1句是蓝田日暖玉生烟，蓝田自古以美玉闻名。司空图谈诗时转述过一句很有名的话：诗家之景如蓝田日暖，良玉生烟，可望而不可至于眉睫之前也。远远望去，暖玉照着蓝田，玉气像烟一样浮起来。你知道山中有玉，也看得见那层光，可是，一旦想把它拿到眼前，那层烟反而不见了。最后2句写的是此情可待成追忆，只是当时已惘然。很多人会把它读成多年以后回想，才知道当初错过了什么。可是可待2字更像是一种反问：
这份感情哪里需要等到今天才能成为追忆？因为事情发生的当时，他就已经惘然了。他不是多年以后才知道留不住，而是那个人还没有完全走远，那扇门还没有完全关上，那个理想还没有完全破灭时，心里就已经隐约知道，有些东西正在离开，而自己没有办法把它留下。这也许就是景色为什么明明有题目，却始终没有一个公认的答案。因为李商隐回望的本来就不只是一件事，爱情亡妻，仕途理想党争，以其年华，到了记忆里早已是剪不断，理还乱。所以景色不是因为找到答案而流传，而是因为每一个读它的人都曾经有过一段说不清道不明的年华。那段年华像梦蝶，像杜鹃，像海里的珠泪，也像暖日下的玉烟。你知道它曾经存在，却再也无法把它完整拿回来。这里是诗墨成歌，接下来让我们静下心，听听那把从《史记》的50弦，马王堆的25弦，一路响进李商隐生命里的景色。灯前酒饮水相伴，人去香冷夜偏长。一段深情难明说，半生你与歌成沙。道芒如剑缠，心不久，情丝卷题写生。欲问当年何所事，只欲惘然满袖霜。圆梦归梦不追问，凭泪成烛照月明。将心沉到无声处，听雪已烛过庭生。景色无端无事，悬一烛似火念。若剩晓风迷蝴蝶，望帝春心托杜鹃。沧海月明烛，有泪蓝天，暖雨生烟。此情可待成追忆，只是当时已惘然。世事如潮中回退，情字如烟不肯洒。莫笑誓言过阴雨，人间难言皆同人。回头方觉心弦碎，当下其实已惘然。留一声声给后，只不盼是非，只字